我哟，大家看，前面也有镜头。好，我们首先来开箱一下我还没有看过这个最新的 GoPro 20 megapixel 5K 有 5K， 然后这个是像在一个软硬盒里面。我们一个一个来看 ，OK， 里面可以看到是长这样子的。这个有一个32GB 的 memory card， 这个有说明书啊，简单的一个介绍。但我觉得先放这些在旁边。它有跟着这个 GoPro 不同的帽，一个比较短的，一个比较高的。然后这个是有一点弯的，所以应该是可以放在安全帽上面之类的。左边的话呢，这里类似夹子的这样，所以应该是可以放在什么帽子啊或者任何地方上。然后多两颗电池，它的线 USB-C。的线也送一个自拍棒，但它上面就是 GoPro 那个 mount， 最重要就是我们的 GoPro Hero Black 9，感觉也是比较重。有常用 GoPro 的朋友们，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是 GoPro 7，那这个是 GoPro 8。 GoPro 8比 GoPro 7大一点，但是 GoPro 9比 GoPro 8大一点。但是我喜欢 GoPro 7的是因为它前面这个是可以拔下来，所以比如说保护镜头这个东西是有刮伤没关系，可以拿下来，然后再买新的再放上去。那 GoPro 8的坏处，它保护镜头这个东西是没办法换的，但现在 GoPro 9前面好像一样是可以换的哦，它跟 GoPro 8一样旁边的，所以可以直接把电池放进这里，然后记忆卡一样也是从旁边进来的。如果有用 GoPro 8的朋友们呢，我们开个之后呢，这个真的很容易就掉了。但是现在他们有更新的话呢，这个我开之后比较没有那么容易掉，欸，真的，你看它不会掉哦。想要比较一下8跟9，前面改变很多，当然前面这个萤幕 GoPro 9比较大。来看看 GoPro 9的左边的话呢，都有开关的，这个是麦克风。上面看一下的话呢， GoPro 9也可以看到一个口，这个应该也是一个麦克风的口。 GoPro 8就没有这个口， GoPro 8的话你关的时候还要 click 一下这样关，但是 GoPro 9的话你直接按下去它就会直接 click 进去关。但下面的话呢是一模一样的，可以用那个 GoPro 的口。那 GoPro 9的电池比它大，比之前 GoPro 8的电池多 30%， 它里面的这个 sensor 是 23.6MP Hypersmooth 3.0 Time Warp 3.0， 还有 Webcam Mode， 就可以用这个 GoPro 当成你电脑的相机这样。那到底 GoPro 9好不好用呢？我们来试一下吧。对对，我们去了澎湖测试了我们最新的 GoPro 9。那澎湖的 Vlog 我们之后会分享，所以一定要记得订阅按铃铛，就可以看到我们最新澎湖 Cares 的 Vlog。 这一个礼拜多一点测试了我们这个 GoPro 9，我觉得蛮不错用的。首先它前面的萤幕其实是够亮，我在海边用的时候我是戴了我自己用的那些墨镜，看到前面的镜头还是可以看得很清楚到底我在拍什么样的东西。那虽然 GoPro 9会比 GoPro 8大一点点，也是会比较重，我在海边玩 SUP， 把这个 GoPro 9放在我嘴巴这里，没有感觉到真的是太重。但是因为 GoPro 9比 GoPro 8大的话，它后面的萤幕也是比较大，如果你有比较大的手指，你想要按GoPro 9里面的按钮其实会比较方便。我自己测试的时候玩了整个下午，电池容量还是剩下20多%，所以完全没有需要换电池，我觉得真的是比较好用。我相信如果是可能整天来 Vlog 的话，大概两颗电池其实是够用的。有其中一天在澎湖去海边的时候是只有带着 GoPro 9，我没有带手机，所以想要测试一下拍照的功能。像在这里我跟弟妹阿弟还有 Megan 一起拍照，那个颜色真的还不错，我们有几张拍照的时候是有背光，我觉得也是蛮不错的。最重要的是因为 GoPro 9有前面的萤幕，所以我们拍照的时候可以抓好这个构图。一开始我想说，哎，可能前面的镜头我在拍 Vlog 的时候偶尔可以看一下，但是我没有想到拍照的时候这么好用。我们现在来比较一下 GoPro 9对
GoPro 8，但是另外也会有两台运动相机。第一个就是我们 Osmo Action， 这个是 DJI 的，它跟 GoPro 9很像，因为它前面也是有萤幕。另外一台就是Insta One R 4K 模组，那我现在是用 4K 模组，是因为我那个一寸模组的话呢，坏掉了。我有一天去海边用我的一寸模组，然后在海水里面就玩一点点而已，就已经进水。但没关系，反正 4K 模组比较像另外这三台。那我们第一个测试的就是大概下午五点钟的时候，那全部都是 4K 24格，唯一不一样的就是 GoPro 9。我是设定到 5K24， 想要看看它的颜色，测试一下它背光，还有看看它的防抖。那我们第一个来比较就是我们 Osmo Action， Osmo Action 的颜色我比较不太喜欢，它感觉好像比较淡。那当然后置的话其实可以加一些颜色进去，但是如果是给普通使用者的话，完全没有要调色，我是比较喜欢 GoPro 9的颜色。背光的话，其实我们可以看到 Osmo Action 在我的脸上不少杂讯，但它防抖的话，其实我会比较喜欢 Osmo Action 的防抖，但是其实 Osmo Action 它会比较没有那么广，我们可以看到 GoPro 9它会比较广。那接下来我们来比较的就是 Insta One R 4K 模组，一样，我觉得我比较喜欢 GoPro 9的颜色。One R 4K 模组它的颜色会说实话有点奇怪，它又想要有颜色，但是又感觉好像不够颜色。这全部是自动的话，我还是会比较喜欢 GoPro 9。背光的话，还是比较喜欢 GoPro 9，因为如果看到后面的那个桥 ，Insta One R 它有比较多杂讯，防抖很明显。GoPro 9比 Insta One R 好很多。那虽然 Insta One R 它比较广，但是它真的有一点晃太多。而且一个重点就是 Insta One R 是需要透过电脑或者手机才可以输出到一个 MP4 的档案，多一个步骤我觉得比较没有那么方便。那最后 4K24 5K24 我们来比较，就是 GoPro 8对于 GoPro 9。说实话，我觉得我比较喜欢 GoPro 8的颜色， GoPro 9你可以看到我脸的颜色它好像加一点点的绿色， GoPro 8这个颜色会比较好看，因为我皮肤的颜色会比较自然。那看到背光的时候，其实他们两个都很接近，我发现我还是比较喜欢 GoPro 8的颜色。那防抖的话呢，其实很明显，因为我们 GoPro 9的防抖它是 Hyper Smooth 超强防抖 3.0， 那 GoPro 8才是 2.0， GoPro 8还是有一点点晃。那接下来想要测试这些全部都是 4K60， 我们先从 Osmo Action 来比较，一样那个颜色没有那么好看，而且重点是 Osmo Action 它没有那么广，在24格的时候Osmo Action 的防抖比较好，但是到了60格，我觉得 GoPro 9的防抖会比较好。接下来比较 Insta One R 4K 模组，一样，我还是比较喜欢 GoPro 9的颜色，感觉好像 GoPro 9也是比较广，防抖一样是 GoPro 9比较好。那最后就是 GoPro 8，一样，我还是喜欢 GoPro 8这个颜色。GoPro 9颜色在我脸上好像有偏黄边偏绿的感觉，那 GoPro 8会比较自然，但是很明显我站在这里就稍微移动自拍棒， GoPro 9的防抖还是比 GoPro 8好。我们这里最后测试就是 4K24 格4:3， 4:3的话会用掉它整个感测器，所以用了整个感测器的时候呢， Osmo Action 其实没有防抖，小小的动作它还是会晃， GoPro 9的防抖会比较好，颜色也是比较好。 Insta One R 比较的话呢， GoPro 会比较广，那它的颜色我还是比较喜欢 GoPro 9，虽然在 Insta One R 它的颜色是比较准确，但是有一些部分会很白，有些部分很暗，它不够 consistent。 防抖的话呢， GoPro 9还是比较好。最后就是我们比较 GoPro 8跟 GoPro 9，这个 GoPro 8的颜色一样好看。背光的话，我还是比较喜欢 GoPro 8。好，我们接下来要比较的就是低光源。我们这些低光源全部都是放在同样的地方，然后完全没有动，也是想要测试一下它的麦克风。啊，这个时候是完全没有任何别的声音，全部都是小忍在讲话。那在这个低光测试，我只是有一点点的光从旁边的门开了一半，所以这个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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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低光，所以大家也可以稍微听一下小忍在介绍他最新的短片，这里有连结你可以看。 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忍，今天呢我要来霸占刘佩的频道几秒钟的时间，要来宣传我的今年做的第一支这个电影音乐电影短片奇幻书店，你可以在 YouTube 上搜寻到了。我要在更短的时间里面介绍这部片有什么卖点哦。首先呢，这个是直剧场总导演王小弟老师，他担任监制，以及有 Darren 邱凯伟、严一格、谢祥雅、滴滴五二、木木，更重要的是导演是我，所以你们一定要去上网搜寻奇幻书店这支片。现在我们在目标冲到点阅数100万，现在已经90万了。
如果能够到100万的话，明年我可能在那拍电影哦。那哪里有连结呢？刘佩应该会帮我放在下面，下面应该会有连结吧。我们把四台相机调亮一点，我最喜欢的画面就是 Osmo Action， 因为至少还是可以看到全部的 detail， 所以可以看到我们旁边这个孙悟空啊这里的东西。那我第二最喜欢的话其实是我们的 GoPro 8， GoPro 8那个杂讯是很多，而且会偏蓝色，但至少也是可以看到里面这些东西。再来就是这个 GoPro 9， 这个杂讯也是很多，而且它颜色也是偏绿。 GoPro 8杂讯它比较厚，然后 GoPro 9的杂讯是很粒很小很小的那种，但是 GoPro 9我完全看不到里面这个奖牌。我觉得最不好看的就是 Insta1R， 那这个 Insta1R 是我刚好昨天有更新到他们最新的一个 firmware， 后面我跟 Megan 的 logo 这里可以看到，其实我们一直在震动很奇怪，那一旦转到 4K60 一样。我最喜欢的是 Osmo Action， 它的杂讯我是比较喜欢多于过别的。第二名我会给 GoPro 8， 它的杂讯也是很多，然后是偏紫色跟绿色，但是至少还是可以看到这边的东西。第三名我一样会给 GoPro 9。 那 GoPro 9的话我觉得有一点奇怪，因为 GoPro 8如果是到60格是低光源的功能，所以开始的时候至少它会比较亮，但是 GoPro 9我找不到这个低光源功能，所以它会比较暗，而且它的颜色真的好奇怪，有一点偏黄色，然后它杂讯说实话不是那么好看，旁边完全看不到任何东西。一样最后名我还是会给 Insta1R 4K 模组，因为如果看后面这个它会有一点这样这样的感觉，然后旁边也是完全看不到任何东西。好，那麦克风呢，我其实最喜欢的是 GoPro 9跟8，他们两个麦克风的声音其实非常接近。那哪里有连结呢？刘佩应该会帮我放在下面，下面应该会有连结吧。那哪里有连结呢？刘佩应该会帮我放在下面，下面应该会有连结吧。再来我喜欢的就是 Osmo Action， 它的声音会比较低，所以一定要调大声一点才可以听得到。但是再来它好像有加一些 software 的东西，所以你听到小冉说任何的嘶嘶这样的声音会好像高频的那个嘶会断掉，然后是很奇怪的软体的处理。所以希望大家都能够去支持一下，这是我第一部电影短片。最不好的 Insta1R 它听起来真的有太多软体处理的问题，所以希望大家都能够去支持一下，这是我第一部电影短片。那可能也是我的问题，因为它刚刚有更新，它这个更新我还没有时间测试。那接下来我们看看这个低光，那这个时候我是测试低光如何，这个也是在外面测试，所以大家也可以听一下它的麦克风。目前看到这个 Insta1R 杂讯好暗，再来就是这个颜色有点奇怪。 Osmo 的目前低光源最好看的是 GoPro 8呢， GoPro 9的话比较暗，他们最高 ISO 是800， 1600的话会太多杂讯。 Alright, let's go。 那现在测试一下跟 Megan 一起走路，大家也可以听到我是在相机后面讲话。我们第一个来比较就是我们 Osmo Action， 首先大家可以看到 Osmo Action 它会比较亮，但它杂讯比较多。如果我们调 GoPro 9比较亮一点点的话呢，一样 Osmo Action 的杂讯会比较多。防抖我们在追 Megan 的时候，这个 GoPro 9的防抖会比较好看。来到自拍的时候，我觉得我的脸在GoPro 9还是太绿色了， Osmo Action 的话会太紫色了。我硬要选的话，颜色我会比较喜欢 Osmo Action， 但是 GoPro 9会比较广，然后它的低光防抖GoPro 9还是比较好。那如果我们来比较一下 Insta1R 跟 GoPro 9，这个比较是还没有更新 Insta1R 的时候，我觉得 1R 有一点小问题，就是它有时候会很多杂讯，然后有时候没有杂讯，但它没有杂讯的时候旁边会有很奇怪的震动。 GoPro 9的话虽然没有 1R 那么亮，但是我们调 GoPro 9亮一点点的话呢，完全就是 GoPro 9打败。如果是看防抖的话，我觉得我比较喜欢 Insta1R 的防抖，它比较稳定，但是它杂讯真的太多了，所以我会觉得 1R 是用不了的。最后我们来测试 GoPro 8，然后两个最高是 ISO 800，自动出来 GoPro 8会比 GoPro 9比较亮。如果我们把 GoPro 9调亮一点点的话，你可以看到 GoPro 8的颜色比较红比较紫，然后 GoPro 9的颜色一样比较绿。 GoPro 9比 GoPro 8的防抖我会比较喜欢。那低光我在自拍的时候呢，我是比较喜欢 GoPro 8的颜色在我的脸上， GoPro 9的颜色
还是有一点绿，我不知道为什么全部都是这么绿。那一旦换到 4K 60的时候，我觉得我还蛮惊讶，因为 GoPro 8的颜色反而现在就太紫色太红色了，但是 GoPro 9的颜色就比较自然的，虽然它还是有一点点绿色，但没有像 GoPro 8那么奇怪的紫色。那 Ultimo Action 4K 60就太暗，太多杂讯， Insta One R 4K 模组这个杂讯真的太多。那其实 GoPro 9还有很多不同的东西我没有测试，像是视频预录、定时拍摄、 Live Burst 实况照片，还有现实拍照。它也有一个新的功能叫做摄影机内位置平线修正。我去了澎湖基本上没有用这个新的功能，但是我想说其实在这里可以稍微测试一下给你们看看。好了，现在是这样自拍，然后我稍微左右移动的话呢，它会试着把它整个弄得平衡。我是本身不太会用这个功能，因为我如果太歪的话，你看到它会有一些很奇怪的动作，你看这样有没有，但是还不错啊。如果你想要一些看起来很像电影的那种动作，像这样哦，这样我不用试还是有一些比较不错的电影动作，但我本身就会用比较自然的 GoPro 那种画面。另外一个功能叫做影片预录的功能，是可以在录制前拍摄长达30秒的影片，所以我们开着影片预录可以看到上面会有时间，有没有，最高可以长达30秒。开启这个的时候呢，它前面的镜头会很 lag， 所以你看哦，很慢的，有没有，这样。另外一个问题，在影片预录的时候，我如果开启，我想要按任何东西或者拉任何东西，它会慢很多。我知道它慢很多，是因为它在录它前面的15到30秒。因为它这么慢，我基本上不会用影片预录。另外一个问题，我发现就我在选择按这些按钮的时候，它有一点点慢，我有时候要按好几次才真的有任何的反应。之后有一些更新软体之后会比较顺，我也希望软体更新之后前面的这个荧幕也会不要那么的卡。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如果我想要关起我前面的荧幕或者换任何的资讯，我要从上面拉下来然后按这个按钮，按完我才可以选择。我觉得我想要比较快一点的方法，像是 Osmo Action 的话，直接长按旁边这个按钮，或者两只手点两次它就会换到前面的荧幕，再点两次它会换回来。这些我觉得全部都可以以软体更新的方法，所以 GoPro 你们有看这影片的话呢，希望有比较快的方法来转荧幕的一些资讯。那最后我们看看所有这些运动相机的价钱。首先 Osmo Action 现在的价钱是8900台币， Insta One R 4K 模组它是13,499块台币， GoPro Hero 8就是14,500，最后就是我们最新的 GoPro Hero 9，它的价钱是16,800，比我想象的更便宜，因为我以为它会超过17,000。GoPro Hero 9，我会推荐它吗？如果今天你已经有 GoPro Hero 8的话，我觉得不用更新到 Hero 9。那如果你没有运动相机，想要买一台的话呢？我觉得我还是会推荐 GoPro Hero 9，因为它的电池比较大，它有前面的荧幕 Vlog 或者出国旅游，带着一台 GoPro Hero 9，说实话真的是已经够了。大家可能也看过阿弟日常还有 Annie 这周，他们是直接用 GoPro Hero 8，再加上9的话，我觉得会是很不错的更新。它不好处的话呢，就是它颜色有一点点的偏绿色，低光我觉得也是，不知道是不是 GoPro 可以在软体再更新一下变得比较好。所以当然今天还是有 question， 你们觉得 GoPro 9是不是好的更新，你们会买吗？当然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记得按个喜欢，更喜欢就分享。接下来我们就要分享我们每一年的 YouTuber 之旅，你们已经知道我们去了澎湖，澎湖 cares， 接下来就会跟你们分享。所以 Peter 一定要记得订阅，你最棒，记得按铃铛。不知道我还有多久的时间，因为 Peter 待会就会把这个 cut 给删掉了，所以我要继续讲。好。